咱们腾势 N9有没有发现一个问题，就是每次我们解开安全带的时候，这个塑料卡扣总是撞击 B 柱，来回摩擦，发出难听的异响。而且副驾不坐人的时候，走颠簸路段，它也会来回磕碰，发出各种声音。长时间下去 ，B 柱也会刮花磨损。建议刚提车的车友们安排上 N9专用的安全带保护套。液态硅胶不仅耐用，颜值也是相当高，安装简单，对准卡扣直接套上去就搞定了。装上后不仅颜值好看，还能减缓来回磕碰产生的异响，再也不用担心 B 柱刮花磨损，不影响安全带正常使用。内饰同色，看起来更加高级。有需要的车友们就放到视频下方链接了。